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妙宏詹教授吼，电机博士，今仔来只看咱乡亲交换知识啦。交换什么知识呢 ？Headline， 这个学校将成立一个电校系啊！啊，第一届的系主任，我们已经内定蔡英文。2024年之后呢，蔡英文你就能过去啦。好，来跟各位朋友，这个学校哈、哦，这个学校哪个学校？我后面会慢慢解释哈、哦。来，各位听好哈、哦、，Headline， 这个学校将成立一个电校系啊，哈、哦、啊，第一届的系主任呢，就列定为已经列定为蔡英文，2024年后呢，你就过去当了，哈、哦。来，曾淼宏电机博士哈，啥呢啦？哦，我的好朋友欧崇进欧教授欧校长，哦，三不五时就跟我电话互动互联。他说哈、哦，他的家族哈、哦，在温哥华西雅图那边哈、哦，好、哦、都住在那边呢。啊，他的家族在那个在那边哈、哦，温哥华呢成已经申请成立了一个叫做。互联网科技学院呐、啊，互联网科技学院，吼、哦，阿、啊、来来甲我讲，吼、哦，讲第一届系主任嘛，吼、哦，要我做啦，啊，要有迄个彭文正彭教授，吼、哦，做啥物，吼、哦，啊，开始伫阿咧加工，这个加官烘火啦，吼、哦，啊，我来甲建议，我即马要甲建议啊，我们在那个学校，哈、哦，这个加拿大温哥华，哈、哦，这个互联网科技学院。我们应该要成立一个哈电校系啊！啊，当然啦，要拼电校的哈，啊，真正全世界第一个，哦，电校系第一届电校系系主任蔡英文，这哈共破世界哈摸着手的。啊，当然啦，啊，至于系上教授，你要叫我去做我唔啊，我电校系的，不要紧，系上的教授哈，我们可以请哈。单机麦啊，吼，萧美琴啊，这些吼、哦，单机麦啊，萧美琴啊，哦，张小叶啊，哦，哎、欸、这个什么，管碧玲，管碧玲她有教授资格哈、哦，管碧玲也可以啊。2011年呢、啊，有去伦敦哈、哦，帮蔡英文哦，瞧这个贾博士学位的这些人。啊，至于说吼，萧美琴也无读研究所，也无读博士班，啊，陈其迈也没有博士，能不能当校长啊？不要紧，不要紧，再去伦敦大学政经学院再去走一趟，再瞧一下，搞一个假博士就来了。所以说第一届哦，第一届电校系这个加拿大温哥华互联网科技学院，这个好朋友吼，欧崇进欧校长吼，伊讲因家族。看他成立，已经成立立案了。第一届电校系系主任蔡英文内定就是你啦。哦，啊，个人的网友来讲啊，恭喜哦，恭喜哦！伦敦大学政经学院哦，现在哈、哦、可以更名为哈、哦、伦敦大学不正经学院，不正经学院，哎嘛，修得力哈、哦。啊，所以讲吼、哦，吼、哦，伦敦大学政经学院，人家的好友吼、哦，安尼咁看下咧，真正吼、哦，嘿啦，恁爸就徛起来冰岛啊，恁爸徛起来吼、哦，呼吁全部校友，这个伦敦大学政经学院快要被改成伦敦大学不正经学院吼、哦，真正吼、哦，即嘛是安尼啦，社会上吼、哦，做生意的吼、哦，拢唔敢掠这酷吏啊，酷吏啊，这酷刑啊，真正吼、哦。因为这挂人吼，蔡英文这挂吼，这个民主进步党，我无想到讲咱本土的民主进步党，严以待人呐，啊，宽以律己啊。你想看麦，啊，陈局呢，夭寿啊，讲陈局这种货，讲以后在条讲出游的时候，所有前车后车管制，我敢那好样的啦，夭寿啊，真正哦，走对门哦，走对门哦，啊就飞黄腾达。啊，像阮呢，我来台北市骑一辆奥多麦吼，一个无注意尔，讲啊，警察来啊叫落来，来，安尼做一张，安尼坐一张啦，啊，真正吼，啊，刚来要做交管啦，
所以讲吼，这个是本土政权，国库给人家吼捞到没钱了，国库被他们捞到没钱，只好靠交通警察哈，在台北街头呢到处拦，到处开单子，而且那开单子现在速度很快呢，还吼这个 wireless 无线吼控制安尼，啊你身份证号码拍了咧，噗一下就丢了，自动印出来，签一下名随行。作业时间不到一分钟，30秒钟到一分钟就搞定啊！所以讲哦，人家叫酷刑，人家台北街头到处哈都在开红单呢，国库人家变也无钱，国库无钱，讲了更消息。一年的预算我们中央政府总预算一年2.5兆啊！蔡英文因一挂人哈，因一挂民进本土民众哦，做五单，拢共开掉12.5条了。咱先莫去讲吼，地缘负债啊，2021、2022、2023、2024，他到底地缘负债了多少？咱下晚再讲的哦。咱甲人讲看伊现吞落的12.5条，咱过去阿扁啊，哦阿扁啊做八当，吼你咪来个咧念经啊，真正吼阿弥陀佛的哭哭哭，阿弥陀佛的哭哭哭而来，台北市当初的马特拉捷运。阿扁啊，当初马特拉捷运吼，两手一摊，恁别看恁台湾人外敖，发给马特拉来走啊！啊，人金牌市长留落来，我多阿扁啊吼，全部回马特拉，哎，人讲你要马来啦，结果咧，全部，阮家啊捷运文湖线啦，全部拢起来无打紧，所有的台北线的捷运系统，全部拢阿扁啊起来。人阿扁啊，啊，这种，咱过来讲啊，雪山隧道、101大楼，哦，啊，过来吼、哦，圆山子分洪道，哦，这个高铁、高捷，哦，真正手镜头也无够用嘞，哦，啊，这种人去用关啊，啊，这种吼、哦、12.5条拢给吞落去，我唔知人家刚吞下落去，这夭寿骨嘞，真正啊，真正吼、哦，台湾的本土需要一个正牌。中掉，引起第三震动了。国民党他不反共啊，他跟共匪眉来眼去，明目张胆眉来眼去。台湾人不可能到我这种的啦。啊，民进党是阴着来，哈，私底下 under table， 我长老讲了嘛。当蔡英文的民生谷底的时候，习近平哎，他就给他金鸡绕台。啊！好，蔡英文讲了，我们要啊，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事实，我们不容你坑轻忽我们。挨了你啊，名声就起来。啊你！你真正在看因底家咧吼，真正好黑些。真正看因底家咧吼，底家咧三国演义啊！哦，我讲诶，乡亲参考，咱台湾本土吼，真正需要一个吼，国民党、民进党以外的政党。真正，这中正硬气的政党啊，吼，啊，所以讲吼，咱乡亲大家思考啦，吼，我讲的对唔对？吼，来，啊，有人佫讲啊，讲啊，曾教授啊，你专门欺负，你看蔡英文是女人，你就这样专门欺负女人，哎，你嘛拜托的，台湾人吼，和国民党徛，嘿，袂使，啊，和本土的民进党安尼甲咱徛，会使。台湾人吼，和国民党的马英九甲咱徛，咱袂爽，咱惊街头。和这个查某，这个榨菜因徛，咱同意。啊，这个，恁别听你咧放屁哦。大家就事论事哦，没有什么男女之分呐，只有是非啦，啊，不要有立场哦，这个。你不要那个批评一下啊！我是中共的同路人，你真正这挂吼，这挂拢割手了，这挂拢割手了，吃相难看啊！真正吃相难看，我跟你讲啦，新调小英吼，蔡英文哎，袂使讲小英，人家讲哎，陈教授你袂使讲去讲小英啦，阿伯阿英吼，阿伯阿英吼，阿伯阿英，阿伯阿英吼，看新调流这挂，真的是吃相难看。五党来12.5条，食到一个含骨都无吐，哦，真正哦，
在短期以经济学的效应来讲，短期间哦，你们得逞了，但是以中长期的角度，人家哈、哦、历史会留下记载，历史绝对给您留下记载。咱台湾的台干呐、啊，真正标准的台干，咱台湾人出身全部拢台湾人啊，哦，啊拢标准的台干，这叫做台干。呸！来，好啊，我昨有介绍啊，讲迄个网络上面那个林忆梅，或者哈，江湖奇人藏在市井之中，无参像这蔡英文这种小鼻子小眼睛的。底下咧讲啥物？台湾无人，恁爸听一个真正吼，观察爬出来吼、哦。我当时吼，等吼离空离顺啊，蔡英文过去以后，恁爸较个爬咧观察去困哦。蔡英即个林忆梅吼，伊就讲啊，讲吼，蔡英文除了论文门之外哦，竟然还有以下这么多门呐、啊，真是太神奇了，太无耻了，太可恶了。列举如下，哎，乡亲呐，来来，第一，假博士论文门；第二，不顾民意及人民的健康的来猪进口门；第三，初选过程民调大作弊，致党内对手的惨输门，就是讲迄个偌清的惨输门；第四，公然说谎造假，欺骗。他有博士学位、有博士论文的无耻门呢、啊？第五，中天及《民事政经》和游云龙节目的被关门；第六，赵峰案的封存门；第七，政府主动关闭关岛、挪威、吉达外管办事处的移民门啊、哦；第八。妇联会的清晃门，得告私烟超买被大众质疑后的轻判门，得告洪富祥的性侵案清晃的移民门，在总统府多份内部文件及会议记录外泄的所谓蠢死骇客凭空捏造门，得十一。深受众人质疑及议论的疫情相关门，第十三被大众诟病的监察院长及国安会秘书长和最高行政法院院长任命的任命门哦，这个监察院长单叫嘛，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嘛，行政法院院长是因为表姐夫嘛，吴鸿明啊啥哈、哦、来任命门哦，第十四。事实不查核及张西西和中选会令人诟病的人事安排的打手作为门哦，第十五七修一失策还硬推的急惹民怨门，第十六强推但最后被临时终止的有各资金盘外泄。可能的世卫身份证的推动移民案门啊，第十七，极具争议却惹民怨的同婚法通过门，十八，极具争议及巧立理由的通奸罪刑法除罪至败坏社会风气门，第十九，矿业法、反红媒法、反渗透、反统战相关法律。迟迟或未修订或未立法或徒具形式的无贺主性门，第二章外交部主动宣示不跟美国建交门啊、哦、欸人美国要含你不要含你建交一下你在底下来 reject 齁、哦、拒绝齁、哦、对二章一任内达赖喇嘛以及热比亚都一直无法来台门啊、哦二十二，被评为各只顾一党之师，企图赢得选战好长久执政而不顾国家社会安定所推动的十八岁可投票及相关法乱修门啊。第二十三，
花超大笔钱做内外宣造成粉饰政绩及其经费来源的令人质疑门，令德里加西令大众深深质疑的国家经费用于各种名目的不当应用及输送门。你知道近来外交预算不正常增加以不当应用之疑云门，你知道纽约办公大楼买入揽功说谎的被揭穿门，你在七操纵各项司法门，你在八论文门案告三教授的审理时之操控司法门，你在九司法改革表决时改革到个人满意的干预及无耻门，第三十收买及操控媒体门，三十一利用三明治等媒体长期制造假新闻、喂养新闻、洗脑民众、移民欺民的欺世门，三十一豢养团体共患帮众含专家学者及名嘴的共其应用门，第三十三豢养皖军军棍事事作乱及其费用来源不明门，三十三收编小党及成立特定侧翼地下党助共的明暗应用门，三十四公权力做各式查水表的沦为打手门，第三十五公部门机关及人员说谎造假湮灭渎职的集体犯罪门，第三十六众多公器私用疑云门，三十七其他尚有多项可恶至极错不可闻的种种违法乱纪门。天哪、蔡英文竟然可制造这么多或可疑或违法乱纪或见不得人的无耻门，真是恶劣不可思议及所谓的罄竹难书，难怪会被称为独裁无德无能德不配位异于常人及诸多违法乱纪的人啊。以上就是我曾淼红展告诉将对这个网络奇人这个网络优秀的网友林忆梅以下来的千古文章跟他文天祥这个有那个千古文章一样来，这是我今天的坎南雄青高王地形针对 headline 这个学校将成立一个电校系第一届系主任已经内定为蔡英文，2024年后你就过去当了这个 headline 坎南雄青高王地形 OK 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